入冬之前一起制作辣白菜的几天，是韩东基这样的朝鲜族老人一年里最忙碌的光景。奶头山村的常住居民只有十几位老人，即便是一日三餐上形影不离的食物，这么多的辣白菜也足够吃到明年。老人把它们储存在寒冷的地窖里，缓缓发酵，等到春节一过，外出务工的儿女们回家，将恰好赶上这些辣白菜最好吃的时候。只有在人生中最重要的日子里，李虎春才会让老伴儿把自己的朝鲜族礼服找出来。今年春节正赶上李虎春的60岁生日，按照朝鲜族的人生礼俗，儿子要为父亲张罗一场庆祝花甲之年的宴席。这场隆重的宴席是过年期间家里喜上添喜的大事。一大早，李丰杰带着妻子和母亲到菜市场里为父亲的花甲礼置办食材。李丰杰是家中的大儿子，在日本留学后回到珲春的几年里，他一直帮助父母打理家里的苹果园。母亲特意把需要采买的食材逐个写在纸上。作为从小就离家在外的年轻人，李丰杰对那些古老而复杂的程序并不十分了解。一场花甲宴所需要的食材很多，所以家里懂得礼俗的妇女往往提前两天就要进行准备。一场大雪过后，春节即将到来。韩东基家的活儿很多，刚在村里排队买了年猪肉回家，他还要一个人把家门前的积雪清扫干净。65岁的韩东基腿脚不好，时常要坐在雪地上歇一口气。在奶头山村，包括韩东基在内的十几位老人，平均年龄都超过60岁。他们的儿女都在国外打工，回家的机会很少。我儿子出国了，过年是有的时候是2年一次、3年一次，就那样。现在是每天打个电话完了以后，打个电话就行了，听就行了。那现在有的时候是我去不了。我女儿的钱，女儿的20钱一分钱不要，你们也是不要我的钱，就我自个活就行了。你们愿意回来就回来，不愿意回来我拉倒。现在的年轻人吧，就是那样，你别怪他们，他们也是活得不容易，就是就心里也是不好受，也是不行，没办法呀，这个年头没办法呀。过年那天吧，也来回串，到这家喝点酒，到那家喝点酒，也是不把门一关就自己过年。我们现在也是爱着包饺子吃。我们岁数正大岁，我们爱喝酒啊，那喝点酒，到这疯疯癫，唱个歌跳舞，因为爱玩爱跳。十几年前，韩东基曾是村里的干部，
老人们的大事小情一直都由他帮忙打理。今年春节，自己也感到孤单的韩东基打算张罗村里的老人们在一起过个年。俺们家也是东西还差不多，就是俺们你们家没有缺的时候俺们家有，俺们家缺的是你们家，我们一起过就行了。说什么呢？你是的，俺们这好几个家一起过年。谢谢谢谢，哎，就外地进来吧，进来坐那个条件顺家去讨论讨论。米肠大脑，咸菜必须得上，还有蕨菜，蕨菜也行，明菜哎，挺好吗？那。他们老太太，你孤单的老太太们听，哎呀，热闹的，他们也高兴了。那这个给不见了，姐姐。李丰杰大费周折才弄到这扇屏风，屏风上的十长生年画包含了十种象征吉祥长寿的图案。前来祝寿的人们开始在屏风前摆放糕点、糖果和整块的鱼和肉，期间更要突出雄鸡的形象。奶头山村的老人们从中午就开始准备年饭，大多数朝鲜族家庭的打糕都由大米做成，而在奶头山，老人们反复捶打出的是土豆打糕，这是只有他们掌握的古老做法。而豆腐、五花肉、辣白菜、小鱼汤和鸡汤冷面都是老人们从各自家庭的春节菜谱里精心挑选带来共同分享的美好食物。李虎村的花甲宴在中午开始，重头戏是献寿，已经成家的儿女按照男女长幼的顺序磕头敬酒，接下来亲属们和前来祝贺的宾客轮流祝酒，无论是谁在敬酒时都要带上健康长寿的祝福。温馨的献寿仪式过后，人们便开始分享桌上丰盛的菜肴，这代表着花甲老人对大家的款待和感谢。韩东基和村里的老人们也举起了春节的酒杯。自从年轻人离开家乡，小村里这么热闹的时刻就不多了。等到开春，儿女们就要陆续回家探亲，平常就爱喝酒的老人们更要多喝两杯，当作提前的庆祝。最奢华的食物并不需要消耗最多的金钱，而是要经过漫长等待，承载着人们更美好的心思和愿望。温暖的春节宴席是年老的父母对儿女回家的守候，是晚辈向长辈默默传递的温暖孝心。